谢娘子，这个箱子里装的是什么？一些钱。打开它。真的就是一些钱。这里是我阿娘留在这里的飞钱。你阿娘留下来的飞钱，为什么会被谢娘子锁在房间里呢？这里面有些都市男女错综复杂的情感关系，但是我敢肯定，与此案无关。嘿嘿，越说我还越好奇了呢。来来，打开它，证明一下自己的清白嘛。来。谢娘子，这个蒙面头套是什么意思呀？啊，头套？你竟然有这种癖好？不要妄图用癖好2个字就糊弄过去。谢娘子，这是不是你雇凶杀人时为了掩人耳目，用来遮住凶手面容的？当然不是。如果你给不出一个合理的解释，那你也不用解释了。跟我回趟衙门吧。全家，你老给我糊涂啊！糊涂啊你！你们才糊涂吧？我哪舍得买凶杀人噻？那就是你亲自动手行的凶，也不对啊。你房间里那个陌生男子的呼噜声是我打的。那昨晚的闷雷都是我。那前几天的猪叫也是，那个不是我。我从小就爱打呼，但是这也不怪我，是我们祖上遗传下来的。我就是怕大家发现，所以我才戴着这个面罩睡觉的。哪晓得还是被发现了嘞！真是太震惊了，妙龄女子竟然含春如雷。我就知道你要笑话我，你得意了。够了！哎，你们玩挺高兴啊啊！你们都把我当大傻子呢是吧？啊，一个夜盲症，一个夜游症，还有一个打呼噜不算毛病啊！真把自己这儿当康复中心了是吧？我告诉你们，找不到真凶，谁都别想离开。什么情况？怎么门口躺着一人啊？啊，这位也是李宅的？不是，在下万里楼郭东篱，李宅租屋客。李宅发生了命案，本官正在审案。命案？李宅能发生命案？这都第20集了，李宅发生什么稀奇古怪的事情，学生都见怪不怪了。估计是编剧没有梗了，直接把人写死。别瞎吐槽了，戏份够了是吧？再不好好演戏，下集再给你写死。说什么呢？啊？你是什么时候离开的？为什么现在才回来？哎呀，此事与在下无关呐！在下昨天夜里一直在万里楼加班，刚刚才回来。万里楼的众人都可以替我作证。不可能，本官昨夜正在万里楼喝酒，为什么没有见过你啊？我也没见过你啊。我昨天夜里一直在雅阁照顾客人来着。我就在大堂啊。我在雅阁呀。我就在大堂啊。哦，雅阁有低消呢。啊，门口那位郎君昨夜也在万里楼喝酒。你能确定？确定吧？有必要再确认吗？非常有必要。只要是有凶案发生的地方，一定会留下痕迹。来，你再仔细看看。这下可以确定了。你有什么线索？有，我记得他是一个人来的。然后呢？然后匆匆忙忙就走了。还有呢？没了。没有了？没有。那不行，此案不可在我手里成为悬案，一定还有我什么遗漏的细节。此人脚长9寸，身长5尺1，还有不对，我身高6尺。你不可能有6尺，他没我高啊！你扮过鬼，你去跟他说鬼话。你说的才是鬼话，我扮的是鬼，他是真鬼，我才不敢跟他说话呢。大哥，冤有头债有主，谁杀的你找谁去？哎，流浪师兄。哈哈，果然还是流浪。我从一开始我就蒙对了。你谁呀？我是你万阳的师弟呀，师兄。哦，你居然还残害同门，罪加一等。人面兽心。
我没死。不可能，本官拆探过你的鼻息。说来惭愧了哈，我不小心错点了自己的穴位，导致闭气假死。你没死？没死啊！是啊。